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史人驾到的你不知道三国系列，我是主持人叉叉 Y， 我是金老师。好的，欢迎回到我们这个节目。我们这一集要来聊聊的是《三国》这个电视剧的第40集。这一集的内容当中呢，有2个非常重要的名场面哦，一个就是蒋干盗书，另外一个呢就是草船借箭。哇，这2个名场面呢，就是一定要来好好的分析一分析啊，当时到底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我们就把时间交给金老师了。好，先讲蒋干盗书吧。说起来，蒋干在我常玩的《光荣三国志》系列，又要提《三国志》，智力都会被设定很低。为什么？因为在《三国演义》当中，这蒋干就是专门坑自己人用的，就说什么口口声声说啊，我跟周瑜是好朋友，我过去用我的3寸不烂之舌，一定把他给挖角过来。结果有没有挖到周瑜？没有，反而就是被周瑜将计就计。然后蒋干就晚上就想说，我可以看一些什么机要文件啊，什么？原来那个荆州降将蔡瑁、张允，他们居然是假投降来着，赶快回报曹操。结果曹操就觉得说，你们这2个荆州水师的降将，竟然还想着背叛我，于是把他们杀了之后，才觉得说啊，糟糕，杀错人了。于是奠定了曹操的水师始终无法锻炼起来。你看这个蒋干是不是专坑自己人？但是历史上的蒋干并不是这个样子的。时间点我们反而要往后推，就是史实当中是赤壁之战打完，此时的曹操就注意到说，哇塞，我开战前没想到周瑜这么的厉害。你要知道那时候曹操年过50啊，周瑜才30几岁而已。结果一向以少胜多的曹操，居然被周瑜打个大败亏输。所以其实曹操是很欣赏周瑜的，就想说有没有机会把周瑜给挖角过来。就算不能挖角过来的话，想办法看看能不能离间一下他跟孙权之间的关系。所以后来在赤壁战后，曹操就派遣跟周瑜有交情的蒋干说，你帮我去当说客。蒋干就跑去找周瑜嘛，那周瑜一见面就直接说破，就说，哎呀，子义呀，你费尽心思长途跋涉而来，是为了曹家来做说客的吗？一开始就把你的目的给戳破嘛。那蒋干该怎么回答？如果是你是蒋干，你一听到别人说，你是不是来当说客的？你要怎么回答？我觉得电视剧这一段就呈现的还不错啊，它里面内容就是呈现说，蒋干他就说，你怎么这样子揣测我的心呢？我明明就是来找朋友了，那要不然我走，然后他就转身就走了嘛。其实这一段是完全改编自《三国演义》本身就有的桥段。对，我觉得其实这个反应也算蛮不错，就说那个反诬陷回去嘛，说什么说客这是太侮辱人了哈。那周瑜不留他，他就赶快绕跑嘛。那周瑜留他就说啊，你不要这个样子。那是不是可以再进一步达成目的？小说真的是改编的还不错。是。那其实历史当中蒋干有类似这样的说法。蒋干是说，哎呀，我跟你以前可是同乡关系啊。我是听说你现在已经名震天下，想说来看看你怎么就觉得我是来当说客的呢？哎呀，你是不是有点迫害妄想症啊？结果周瑜就立刻回说，哎呀，我虽然不像古代知名的乐师，因为听说古代春秋战国时代，乐师是听到别人弹什么就可以知道那个人的心思，甚至春秋时代很多乐师他们根本是瞎子来担任的。根据一些描述，他们甚至可以透过音乐就说这个人大致上长什么样子。哇塞，夜魔侠我刚才想到的也是夜魔侠对，他弹音乐的时候有音波，然后呈现出那个雷达的那种侦测图。是刚才讲春秋战国时代很多像夜魔侠一样的那个乐师啦。周瑜说，我没有像他们那么厉害啦，但从你刚刚来弹奏的音乐，我也是知道你的小心思。那双方说到这边，其实彼此的意图都心知肚明的。那之后呢，周瑜他就没有直接赶人，他就邀请蒋干说，很久没来就吃个饭啊，来参观一下我的军营啊，也算是为人非常的开放。那经过几天的相处之后，周瑜就告诉蒋干说，哎呀，身为一个男子遇见自己心仪的主公，那是不会改变心智的。今天就算有像古代知名说客苏秦、张仪那样子3寸不烂之舌，都不可能改变我的心智的。好，蒋干，你听明白
了没有？蒋干听完就是笑笑的说：“哦，听到了，听到了，听到了。”哈，接下来蒋干就回去告诉曹操说：“周瑜这个人哈，你是没有办法使用他的。”故事就结束了。那些什么蒋干盗书 OK 就坑杀自己人是完全不存在的，因为第一点，那个时候的赤壁大战早就已经结束了。第二点，历史中的蒋干也没有自作聪明，他其实知道他自己的目的无法达成之后，他就是一种就是大家看破不要撕破脸。好，对，虽然说两国之间势如水火，可是你我之间保持一点私交，难保在乱世当中以后没有什么操作空间啊，对不对？好，所以蒋干就很识趣，很会读空气，就赶快回去。反正今天目的没达成，也不是我蒋干的错嘛，对不对？想要招揽周瑜的人是你曹操啊，我有没有出使？我出使啦，我有没有尽力？我尽力啦，我有没有没有成功？你也不能怪我嘛。那事实上，曹操有没有怪蒋干呢？曹操听完蒋干这么说，也才觉得说，看起来哈，这个小子哈，我是没有办法挖角成功的。故事就这么结束了。等一下，故事的主角蔡瑁跟张宇后来不是在小说里面被杀了吗？对，那史实当中的蔡瑁跟张宇呢？其实张允我们就先不提他 ，OK， 因为张允比较像是蔡家集团当中的附属人物 OK 真实历史当中并没有赋予他一个什么水师能战之将这样子的一个附加角色。我们就提蔡瑁好了，因为蔡瑁是我们之前讲过荆州蔡氏家族算是领头羊的人物。那其实当年荆州决定投降曹操之后，蔡瑁就去担任曹氏集团的官员，就这样没了。他在历史当中也不是什么水师名将，他更多像是荆州当地的望族势力，有点像是你如果想要更好的治理荆州，地头蛇你只要尊重一下吧。那蔡瑁就是那个地头蛇。至于这个地头蛇实际战力怎么样，史书完全没有交代。哇，那如果小说这样子按照史书的描述的话，感觉会很无聊啦。对啊，没有悬念嘛，就是说，好像曹操你这边本来就没有水军啊，你面对江东水师，你凭什么打赢？所以才要设计一个悬念，说，荆州有水师哦，荆州水师还有名将哦，蔡瑁、张允，他们甚至才能会压掉周瑜，因为小说当中周瑜看到蔡瑁、张允就说，哇塞，这两个人水战的行家啊，要是曹操有这两个人持续锻炼的话，我们江东水师就有危险了。这个时候我想到，你之前不是说过《赤壁》这部电影吗？曹操就有一句形容嘛，嘿。这不叫如虎添翼，这叫如虎添蹼，变得很会游泳的意思哈。所以其实我还是觉得那么一句老话，罗贯中真的是很厉害的小说家。小说家真正重要的是剧情吸引人。那至于杜撰一些历史，毕竟他是小说家嘛，也没人叫你真正写历史啊，这都是可以包容的啦。哇，那蒋干地下有知，他知道说后续还有很多的改编作品都在抹黑他，他应该很难过啦。对啊，应该很无言，想说你怎么把我给编成这副德性，搞得我在光荣三国志当中那智力值有时候甚至都不到及格线，哎呦丢人哦。那我们讲完了蒋干盗书之后呢，我们就来讲讲有关于草船借箭啊，这个在史实当中有吗？好，先跟你说，《三国演义》就是这样，他喜欢把很多的奇谋巧计都塞在诸葛亮身上。民国有一个知名的文人叫做鲁迅，鲁迅就曾经评价过《三国演义》的诸葛亮叫做多智而近妖，就是这个人也太聪明了吧，聪明到他在这本书当中，他不像人类，他像妖怪，他开天眼，他什么东西都有上帝视角可以知道，哪有这么厉害哈？其实真正历史当中，诸葛亮也真的没有草船借箭。要说真的比像草船借箭的人，其实是孙权。那是后来赤壁战后，孙权持续跟曹操有过几场大战嘛。有一次孙权自己搭了船只跑去勘察曹操军营的分布状况，结果曹军发现有人来侦察，就立刻用弓箭射过去，射着突然有人发现说糟糕了，孙权的船只其中一面被射满了弓箭，重量不平衡嘛，重心不稳。对，因为一边都插着箭，然后重量一直在增加。此时孙权就说打个 U 字形，为什么？因为这样子就变成另外一面在承受的箭支，两边都射满了箭支，重量就平衡了，这样子就减少翻覆的危机。之后再靠着江东水师卓越的操船能力，孙权成功的撤回到自己的军营去，故事结束。
等一下，那些剑后来真的有还回去吗？其实我这边要说啊，剑矢这个东西在古代的确算是一个消耗品跟稀缺资源。你就想想看，你要制造那个弓箭本身它要够直，那上面当然还有一些金属，有的那些耗材。所以的确不要讲在中国，就算在欧洲中古世纪，也有一种人就是在战场当中大家都打完之后，就会去派遣士兵做什么事情？捡装吗？对，就会把弓箭，尤其是箭支给捡起来，因为那往往是可以重复利用的东西。是对，所以的确你说，孙权他撤退回去之后，有没有可能顺便把那些弓箭给拔下来用呢？是有可能的，就是你多多少少加减可以用嘛。史书是想强调孙权他本身很强大的应变能力。那多说一点啊，其实这个借箭就是借用对方的箭矢，然后再用对方的箭矢还射回去，反而是在唐朝有类似的典故。唐朝安史之乱爆发的时候，有2个唐朝官员叫做张巡跟荀彧，他们就去镇守在崔阳这个地方。那叛军就是安禄山他们的军队10几万人团团包围住这个城市。张巡跟荀彧他们军事能力很强，所以屡次打退了安禄山军队的进攻。但是随着多方面的消耗，很快就发现说军中缺乏箭矢，那该怎么办呢？于是后来张巡他就做了一件事情，就是等到晚上能见度很低的时候，突然垂钓很多草人下去。此时他又突然故意说偷袭，然后这时候安禄山的军队就发现，哎呦，怎么那些城市的军队还敢出来偷袭啊？那晚上也不知道状况怎么办呢？先用弓箭来射击，于是就一直用弓箭去射击那些草人。等到那些草人都被扎满之后，张巡就把那些草人勾回到那些城市里面，然后张巡就说：“谢谢你们，这样子我就有弓箭可以攻打你们了。”哇！安禄山的军队气得半死。结果第2天，张巡又派人下去，这次不是草人是真人然后张巡就说偷袭，安禄山的军队说又搞同样一套，同一个计谋，我们会中2次吗？张巡表示，对，同一个计谋你不会中2次，但我这次是不同的计谋，因为这次是真人。结果安禄山军队在没有防备的情况下又被偷袭成功，这个才是真实版本所谓的借箭。但是你要注意一件事情真的要用借箭，就是用对方的箭矢还射对方回去，往往代表什么事情？战况很危急啦。对啊，你没什么资源嘛，对不对？所以其实回到《三国演义》原本设定的剧情，就是周瑜告诉孔明说：“哎呀，我们的箭矢不够啊！”如果是真实的话，其实孔明应该会哭笑不得说：“你都要打仗了，你什么东西都没有齐呀？”对啊，我们这样子还打得了吗？恐怕会非常非常担忧，而不会喊出什么我可以直接借到10万支箭。就算借到这批10万支箭，那有什么用呢？因为箭矢我们刚刚说过它是个消耗品嘛，对不对？尤其所谓的赤壁之战，很多时候是在水上作战，你在陆地上箭矢插着，双方还可以回到路上去捡。长江之上所谓的水战，你箭矢射出去，放水流啦。对啊，根本是拿不回来的所以再说一次，如果周瑜他真的说，哎呀，我们箭矢不够啊，真正大家要伤脑筋的是，那我们的后勤应该怎么办？不过说到小说当中描述这一段的目的，其实应该都在讲说周瑜他就是存心想要搞死诸葛亮嘛。对，没错。所以故意去为难他嘛，你能不能在3天之内造出10万支箭啊？是。所以我觉得这方面应该也合理啦，因为他就是故意要找这个借口嘛。你在小说当中是合理的，但是还原到史实当中有2个不合理。第一个，大敌当前你们不是孙刘联盟吗？也是。你怎么一心想害死刘备那边的使者呢？在第2点，小说当中是设定周瑜觉得说，哎呀，诸葛亮太厉害了，我处处不如他。但是真实的历史当中，第一个，周瑜年纪根本比诸葛亮还要大。周瑜有没有打过战争？有啊，平定江东有他的一份功劳啊。那诸葛亮有没有打过战争？诸葛亮没有军事经验的。你觉得这2个人在当时比较起来，谁会比较厉害？周瑜当之无愧的厉害。所以周瑜到底会嫉妒什么？周瑜就算他真的嫉妒心很重，也不会嫉妒到诸葛亮身上，因为在当时的周瑜眼中看来，初出茅庐的诸葛亮根本跟他不是同一个段位的。说回来，我还记得我大学时期，我老师曾经跟我讲过一个典故，就说，你看，在京剧当中，周瑜的扮相很好玩，他会有那个2个长长的须，算是一个他的特有的装扮。你说蟑螂脚吗？你要这样形容也是
可以的啦。我忘记那京剧的学名是什么了。那诸葛亮呢，他就是老生装扮，就是他的会有那个胡子。然后我的老师就跟我说，其实诸葛亮就是比周瑜还要年纪小啊。结果在京剧，而且那个时候诸葛亮明明也可能才20-30岁，结果他的胡须就长长的，就是老生装扮。那在京剧当中，老生的地位通常远比其他人都还要更高，所以我的老师就说：“你看气不气人？为什么明明诸葛亮比周瑜还要年轻，但他却成为德高望重的老生，而周瑜却只能装扮成那个蟑螂脚的那个样子呢？”所以很多时候都是一些小说给人形象中的误会。真实历史当中，周瑜没有想要害过诸葛亮，而且周瑜根本没有必要去害诸葛亮，不管是才能上或是嫉妒心上，真的完全没有理由。好，说到底其实就是小说笔法嘛，其实有很多东西就是夸张化啦。那我们故事说到这边呢，不知道大家听完我们的解说之后呢，我们讲完这2个名场面，你有什么样的想法呢？都欢迎在留言区留言，我们来跟你做互动跟讨论哦。你不知道三国系列，我们下次再见，大家拜拜，拜拜。